台风来的时候，其实它威力也是非常强大的。而西半部的民众这2天对它的强劲风势应该都很有感觉，尤其在沿海地区，像云林还出现了12级的最大阵风，当地的铁皮围篱不敌强风吹袭，直接应声倒塌。而另外在苗栗台一线也出现了测速照相杆直接被吹断的惊悚景象。 铁皮围篱不敌强风，摇摇欲坠。警卫巡视途中打算加强防护，不料一阵强风袭来，铁皮硬生生被吹倒，警卫来不及反应，惨遭波及，往后弹飞，跌坐在地。康瑞台风袭台带来强劲风势，彰化沿海地区同样有感。记者人呢，目前位在彰化的知名景点王公渔港这边，可以看到这边的风势是非常的强势。 记者都站不稳。王公渔港刮起阵阵强风，渔船随着波浪在水面上载浮载沉。彰化大城的西港村这边，可以看到这边的风势也是非常的强劲，我整个人几乎都是被风带着跑。沿海地区受到台风加上大潮影响，甚至出现淹水灾情，余温的水溢出到马路上，汪洋一片。苗栗台一线通霄白沙屯路口定点测速器的箱头也被强风吹到断头，警方赶紧派员将箱头拆下带回。康瑞台风发威，西部沿海陆续传出零星灾情，风力不容小觑。记者中部综合报道。